听筒无声，这是我们本节课的重点。大家之前呢都学习过基础理论，那么现在再给大家重复一下，在手机的电路中，电压是信号传输的必要条件，也就是说，手机中的一切信号都是靠电来传输的。之所以讲到这里呢，是因为我们接下来的故障分析第一个大章节里面，关于听筒无声、杂音、小声可能会用到相关的知识点。听筒无声该怎么排除故障呢？首先，第一点，先检测接口接触问题。二，排除判断听筒是否损坏。判断方法是 1.5 伏加电会响，这是电声转换的原理。三，检查收发路径。那么收发路径该如何检修呢？一，先排除内联座接口问题。二，排除 FPC 就是排线，判断排线是否断线和处理方法如下：一，用万用表风鸣档测出每一断线的角。二，断线的角为靠近每一断线的角。三，通过对地组织法或者偏压法判断出断线角。四，从断线角飞线到听筒。这里的1和2、3和4分别是两种方法啊。三，主板问题引起的检测方法。一，从主板的内联座与听筒相通的角两个角，听筒是两个角，对不对？测起，一直测到滤波元件，并判断滤波元件是否开焊或者损坏，判断滤波元件到音频 IC 之间的线路是否开焊。对地组织如果说无穷大就是1，可能音频 IC 损坏或者虚焊，以及主板断线的可能。2，如果对地组织正常，判断有无音频信号过来，可以使用示波器。如果说不想买示波器，也没有示波器，也没有必要去买示波器的话，可以直接使用替换法，换掉音频。如果信号没有过来，一般来说是音频坏，或者 CPU 与音频之间音频总线接口开路。下面是关于电路检测的基础和要点。直板手机听筒的滤波元件一般在听筒接口附近或者背后，还有一些在音频 IC 附近，还有的在内联座附近，内联座排线接口那个附近，例如三星的 S 系列、Note 系列、苹果的 iPhone 5等等。滑盖或者翻盖的手机在排线上的听筒接口附近，或者内联座附近、音频附近。以上呢，可以使用万用表的风鸣档加铁扫把配合起来去找出它们的电路，没有图纸一样可以找出来。对地组织可以使用欧姆档去测，但是最好是使用风鸣档和二极管档结合在一起的那个档位，不仅仅可以判断是否对地组织正常，还可以判断该处是否短路接地。对地组织法是红表笔接地，黑表笔去测地。什么是地？主板上的地就是负极，地与地之间
是相通的，手机上的一切同频或者屏蔽上的焊点都是 D。排线好坏，排线的好坏可以使用万用表的风鸣档去测。风鸣档测量的时候，有阻值说明断线，没有阻值说明是好的，因为导线是0欧的原理。测通路的时候，万用表的风鸣档有响声不代表是通路，因为万用表40欧姆以内的阻值都会发出响声，低，对吧？听筒，听筒呢是一个电声转换元件，万用表测量内阻一般有30欧姆左右和8欧姆左右的，8欧姆左右的一般用于听筒与振铃共用的手机，比如说三星的一些华盖系列、诺基亚系列、国产机系列。对地阻值，测量听筒两端对地阻值的时候，阻值应该是一样大的。在打电话或者录音的时候，听筒的两个接口上会有电压，专业术语我们叫做偏压。那个偏压应该也是一样大的。下面呢，我们看一下这个图片。这个图片呢，大家好好的看一下，知道一下什么是 IQ 信号，什么是数字信号，什么是模拟信号。数字信号来自哪里？模拟信号来自哪里 ？IQ 信号来自哪里？这些都是要知道一下的啊。这些还是要知道，这是一个很通用的一种图啊。大家要知道那个声音信号它是怎么工作的，它的原理是什么样的，这些还是有必要搞清楚啊。当然了，这些在我们的基础理论里面都相当的详细，所以说在听这节课的时候，如果说你的基础打的不是很牢固的话，可能会听起来觉得有点吃力，或者有点不好理解啊。我们的课程呢都是一环扣一环的，希望大家能够从最基础的学习。音频 IC 的集成方式，这个图大家还是有必要自己画出来啊，我希望大家都画出来，参照我们的现在的视频把它画出来，对你有帮助的。音频 IC 的集成方式 A， 集成于电源 IC 内，例如诺基亚、摩托罗拉、索爱、SKY 部分、德州仪器部分、ADI 部分、MTK 大多数、AGR 部分。B， 集成于 CPU 内的，例如 MTK、展讯、英飞凌、新科电子、ADI 部分、飞利浦、高通部分。高通是部分啊，现在高通很多都没有了。C， 独立的音频，这也是目前来说最广泛的一种了。现在的手机大家都知道，功能都很先进的，苹果啊、三星啊、HTC 啊、小米啊、华为啊，很多都是独立的音频 IC。当然呢，我说的都是高端系列啊，那些几百块钱的手机肯定是不一定的。音频 IC 好坏的判断方法，一、耳机法。首先我要声明一下啊，这个耳机法仅供参考，因为大家都知道，这个耳机的音频信号输出，它跟听筒的音频信号输出，它是不在一个点上的。假设刚好就那个点坏了呢，是不是？所以说耳机法仅供参考啊，但是也是很有用的。第一点，耳机法，如果耳机有声音，音频就是好的，耳机好，听筒无声，说明至少 IC 没坏，说明重装一下还是有希望的。二，切换扬声器进行说话，如果扬声器通话正常，说明音频 IC 正常。三，排除法，听筒以及接触正常到滤波元件正常，最后推理音频损坏。
是对立组织法判断它的路径是通的，依旧无声，说明坏。听筒接口两端对立组织均正常，听筒也依旧无声，一般来说音频坏。第5点，测试法。打紧急电话的时候，测有无音频信号的输出，可以使用示波器，当然示波器现在都很少用，也基本上不用了，所以呢可以使用偏压法，测偏压嘛，对不对？那么有人还问了，如果说是 CPU 和音频之间的音频总线串性总线开路该如何测量呢？看图，还是看图啊，这个图大家看一下，这个图给我好好的看一下，也把它画下来，因为这个图除了在听筒电路里面可以参考以外，基本上在所有的图里面，在所有的电路里面都可以参考啊。举个例子吧，码片跟基带 CPU 之间是不是也存在这样的关系？ WiFi 跟 CPU 之间是不是也存在这样的关系？很多啊，硬盘跟主 CPU 之间是不是也存在这种关系？如果说它们之间的这个串性总线断线了，是吧？该如何测量呢？断线就是对立组织无穷大嘛，对不对？测试方法，如果说有测试点呢，你可以找测试点，没有测试点呢，就拆掉其中一个去测另外一个。比如说音频和 CPU 之间你随便拆一个，对不对？当然我们肯定建议你拆音频啦，因为音频简单些嘛，点也少一点嘛，对不对？拆了以后再去测，比如说这4个点与 CPU 是相通的，那么你就拆了以后是吧，就可以测这里的对立组织，测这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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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对立组织，用对立组织法去判断 CPU 是不好的。那么下面我们布置作业了。作业1，判断听筒的好坏并记录听筒的类组。2，测出听筒接口两端对立组织并做记录，要求分别使用欧姆档和风鸣档二极管档结合在一起的那个档位，这2种档位去给我测量。3，打紧急电话的时候测量听筒接口两端的偏压并做出记录。杂牌机呢，打112的时候需要插电话卡，这个要记住啊。是测量出受话器电路滤波元件，并画出整机的受话电路图。关于这个作业啊，以后的作业大家完成的时候，随便你们使用什么样的手机都可以，这个没有什么特殊要强调的。因为我们学习的只是一种方法，掌握方法以后呢，就能一通百通，举一反三。所以说这个作业大家用什么样的手机去完成都是无所谓的，重要的是掌握方法，掌握原理，掌握核心技术。那么下节课再见。